所以打呼很难改善哦。其实，在我比较年轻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认为，打呼的话，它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。那其实刘医师是这方面的专科。在耳鼻喉科，他们会做口腔的方面的一个手术，去切除一些结构这样子。可目前为止，我们在临床上看到，有些人做完手术改善一段时间之后，如果生活形态、生活方式没改变，饮食没改变，没运动的话，他身体的这些肥胖组织又回来了，会再度恶化。那后来是在10年前左右开始，牙科有发明一种止鼾板，好，就是用咬合板的方式，那睡觉的时候咬在那边的话，也可以有部分改善。那最近这几年的话，牙科有一种新的方式是，上颚弓矫正，也是一个睡前的时候戴在口腔里面的咬合板。那如果是小朋友，因为口腔结构比较尖脸型的人。好，产生这种是属于睡眠呼吸会打鼾的情形的话，做这个效果就非常好。